阿姨，这个葱花饼咋卖的？10块钱一份。行，那你给我来一张吧。好。咱这饼都是手工现烙的。啊，手工现烙。行。我看饼里边葱花挺多的。啊，葱多香。好吃是吧？啊，好吃。行，这里边是啥油呀？阿姨，你放。菜籽油。行，看上去金黄金黄的。啊。来呀！这得几分钟呀，阿姨？2分钟。行。这又该出锅了是吧？啊，出锅。这样的葱花油饼感觉实惠吗？